老公，我肚子疼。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到家了。您难受就赶紧回家，喝点热水就好了。我不。哎，你们两个先别吵了。我看这位姑娘啊，肚子疼的都站不起来了。也许啊，我能帮上你们。算了吧，大哥。不是，我家呢有大夫，我遇见过这种事儿，你相信我。好吧，你这样，你蹲下。蹲下，然后呢？妹妹，你趴上去。别动啊，别动。三、二、一，起。然后呢？走吧。有幸与你相爱，余生为你而来。有幸命运安排，要和你一起。不要因为争吵和抱怨，错过曾经真挚的爱情。相互温暖，才能幸福一生。